时代不断改进，许多中华文化即将随着夕阳余晖逐渐没落。为了唤起华人对于自家文化的兴趣和了解，韩江学院中文系学生和导师7月11号在槟城国际图书博览会现场举办全槟中文人文化盛会，让民众了解中文人文化之余，更希望中华文化得以在科技飞快的发展的时代长存。活动当天，中文系师生准备了多项具有中华文化代表的游戏和节目，其中包括了相声、文化常识擂台、文字游戏以及悦耳动听的笛子吹奏表演。积淀了深厚的历史文化底蕴，结合雕刻和书法艺术的印章是中华民族传统文化艺术，更被誉为中华民族文化的四绝之一。特此，韩江中文系学生在活动现场耐心讲解和指导民众亲手制作印章，他们那致力于传承传统文化的精神值得给予鼓励和学习。